你们是想这么做啊？不错，真是后生可畏啊！答案。 此刻我也放心了。你知道我们今日要动手，所以故意。你是想让我们将底牌都亮出来？聪明的姑娘。那你现在动手，是想要？不错，只要这里的人全都死了，没有人再说闲话啊！梁大人，你干嘛？ 杀人了！不急，一个一个慢慢来。不过我还要多谢你，李姑娘，你的画眉幻术在花昌县颇具盛名，因此这些人死在你失控的画眉幻术下，也不算奇怪。你说是吧？ 我猜，早料到你不想连累我，我哪能不防着？夫妻结发恩，生死共依存。这种时候，莫想撇下刚跟你拜过天地的夫君。你们觉着我是恶人吗？我出身布衣，无祖荫庇护，亦无显贵提拔。若按部就班，做那么个太平地方的小县官，需多久才能得擢升？需多久才能为更多人做些实事？我离任之后，在别处任上，有多少实际？有多少民众诚心感激我这父母官？我提拔了多少有才干却无背景的官员？我为这冗员的朝廷做了多少？你们可曾知道？现在却平白来指责我从前的过失，你们岂不是短视？一顿佳偶，可惜呀！ 明月照沟渠，你同那李基一样，没有那福分。上！时政在此。江大人，梁安道已察觉我知晓了实情，你可就计出城，引出岸上，再帮我寻得一人，作为最后的赌注。 告诉他们，你是什么人？妾身姓黄，乃是追思宅路的妻子。梁安道，我与几个儿女落在你的手中，你要挟我父自强为你顶罪，事后又要杀我们灭口，真是好歹毒的心肠。我有户籍文书可查，姓甚名谁，自能查证。梁贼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 这就是你们找来的实证。实证在此。崔三爷，您最清楚当年之事，而今此际难逢，望您以假死之名，助我揭开这阴霾。此信是我从范季礼家中暗格内取来，这也是你当年指使他污蔑李吉、伪造证据的那封匿名书信。 梁大人，庞君子不妨小人，你邀范季礼来参加喜宴，本就是想连带着杀他灭口。而此时我去他家中，他家人自然会将他拿来保命的底牌交予我。此事虽已过10数年，但是当年事发突然，未及找人代写，这书信就是你的笔迹。实证在此。 单夫人，野心会议待在我身边，恐有性命之忧。两安道用人我已查实，均是些山匪莽夫，只求报仇。如今，您可与您的2位爱子团聚了。
这便是我相公沈绣真正的人头。还有赵承熙留下的自白信，将你当年如何指使他和皇室兄弟通过沈绣灭杀李吉的细节一一写明，应当是当年特意写下来自保的，一起放到了藏尸的树洞里。梁大人，这证据不能说不切实了吧？说起来，这可要感谢翟路，若不是他刻意提醒，我们绝技不会想到那只画眉鸟。没想到啊，当初放走的一只小小的画眉鸟，竟然成了破局的关键。那只莫非乃是我相公阿修豢养多年的鸟？他认得回家的路，所以凶恶过后他要自己飞回来。他既认得回家的路，便也不难找回案发之地。虽说人头已成枯骨，莫成想那封信却完好，是奇迹，或是天意。即便如此，我全杀了你们，看谁能定我的罪。梁安道，梁大人，你是御剑司使在天巡狩，地方官员自然审不了你，但岑某人一个御剑忠诚，应当还能勉强审一审你，主持一下大局吧。姑娘前日里掉下山崖，可把我们陆大人给闹急眼了，非得催促我来找梁大人。梁大人，您与岑大人共事多年，想必您早已认出了他，因而有所顾虑。否则我与陆大人不能活到今日。也正是因为您顾及岑大人，知道不能轻易了结，这才胁迫翟路秉纲了却此事。江春送来的证据我都看了，你的人我也压下了。那便如此吧。你不是？我不是已经离开了吗？哼，那自然是有人中途截住了我，将一切事实告知于我。对不住，今早没能和你说实话。怎么身上这么重的露水气？昨日没睡好，出去逛了逛，是我将岑大人请了回来。我输了，但我却不明白输在何处。请赐教。梁大人曾问翟路，当初那个为民请命的小吏，如今在何处？梁大人，难道不是也为自己而说的吗？如今你变成这样，你有什么面目见你的妻儿老小？大人，你也不当问我如何。宦海浮沉，轻浊一体，仕途艰险，还没到你懂的时候。梁大人，其实我们几人避开追杀，本可以隐匿行踪，避开此间祸事，但是我们又都回来了，也都参与其中，你可知这是为何？大人不信，我便讲一个案子给你听听。崇宁1年，有一大户人家遭了窃，一老儿被指认为凶手，廷杖40，死于公堂之上。此案没有切实的物证，只是邻居说这老儿忽然发了横财，买了几壶好酒喝，便断言其犯了盗窃罪。其孩儿本是个仵作，因此事便不能再与衙门供职。那小仵作没有别的生气，给父亲说了诗，连夜便投了河。大人，这个小仵作便是我的前任，此案有疑，是也不是？梁大人，民妇也有一个案子，有一个姓沈的书生，与人吵架，不慎将其推了一把，谁成想到了晚间，那人就莫名死了，书生因此被定了罪，投入了大牢，没多久便也病死。这个姓沈的书生便是我的公爹，也正因他犯了事，我的夫君沈绣失去了相考的资格，从此沦落到以换鸟为生。此案有疑，是也不是？大人，这2桩案子都是李吉写在谏言书中的，
48分俊宗，48句慈爱有谊。您当初读时，心中可有一丝敬畏，一点愧疚？梁大人大约也已忘记了，在这卷宗的背后，李吉想向您诉说些什么。我今日想在这里再说给您听一次。欲颂，推勘者大事也，必有3要：一曰正确，所谓确者，必有2人以上之护正也；二曰察实，须定实，有几人以上者，勘地貌，善以存之，辅以笔录、口录、事录，此又为3录。然推居之本，在于人，在于民，存乎公义与平允，而非以公杂与声名也。闻君子期者，实为民请命之良力。愿君勿忘初心，复思旧志也。故有今日之献书，望大人书旧案，平冤屈，分清浊，以民为民，不负青天之名。大人不愿意做这清风，但总有人愿意，也总有人记得他做过的事，行过的路。梁大人，这篇谏言书，字字皆为草民之用心，恳请大人拨冗垂阅。若能纳言1、2，实乃天下苍生之喜。我亦无憾。恶怪清风破浊，李吉。李吉呀！体魄也未安，血溅出了阴雨凉。13年霜雪封了旧书窗，我拎着针挑开过往，十字冷滴着颤。修长过埋他乡，或是天过那方，明心正一棒。谁在暗处笑看仓皇？笼中应是我，也是那飞光。很少精彩动之年多堂。你说于是变忘，偏装入我冥顽。梨花挖满你肩头那道伤，竹林风吹散花香，画眉垂心走过让。我站在烟火尽头梦，你提着灯照